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喜猫的小陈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位18斤的挪威森林猫，这位小朋友非常的粘人。我们先来给猫猫全身的去梳毛，梳着梳着，猫猫就开始打呼噜了。看这位小朋友的样子，好像面临待会的洗澡，他一点都不紧张呢。来给大家表演一个采奶。他这个小白手套也太可爱了。这也是一位不愿意洗脸的小朋友。基础护理做完之后，我们就准备洗护了。我这个洗护池都有一点装不下了，它一下去就占满了整个洗护池。下水之后，我们就用水一点一点的去浇透身上的毛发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厚实的背部，感觉它洗着洗着就快要睡着了。洗护完成之后，我们就把身上的护毛都要冲干净，然后用毛巾去擦干猫猫身上的毛发。拉毛机也是先开小风，让猫猫一点一点的去适应。小朋友可能嫌我们吹得太慢了，自己也在一点一点的舔毛。吹干后，一个柔顺的小猫就诞生了。这位18斤的朋友我们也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喜猫的小陈。今天来翻新的是一位16斤的布偶大朋友。猫猫有半年没洗澡了，身上的毛发比较的潦草。这也是一位性格好好的小朋友。我们先来跟他剪一个指甲，再来把猫猫身上的废毛全部的梳理一下。梳毛的方法大家要记得哦，就是像这样一层一层的去梳，猫猫也会很舒服。再来清洗一下耳道，浴液调配好之后，就可以给猫猫洗护了。看这圆圆的大眼睛，洗个澡也快要睡着了。毛发全部的浸透之后，我们就把身上的油脂和污垢都要搓洗下来。尾巴也别忘记洗了哦。清洗和护毛过后，就把猫猫身上的残留给冲干净，然后擦干猫猫身上的水分。吹毛的时候可以把猫猫抱在怀里，让它靠着你，这样它会有安全感一些。再一点一点的边吹边给猫猫梳毛，这样它就可以睡着了。这是猫猫洗护前的毛发状态，洗护后的毛发状态，毛发的柔顺度、光泽度都有了。这位豆皮小朋友我们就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喜猫的小陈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位30斤的大橘猫。这位小猫咪的名字叫发糕，这个体型已经震撼到我了。先来给胖橘剪一个指甲。由于它趴着一直不起来，所以说我只好请一个帮手来帮我扶着了。这一斤一斤的肉都是靠实力吃出来的。你先剪吧，让我来睡上一觉。剪完后来给猫咪护理护理耳道，然后就可以上洗澡池准备洗护了。先用泡泡涂抹猫猫的全身，这看来1瓶是不够的，这得多上几瓶。
我感觉我在洗一个圆滚滚的球，这个手感也太好了。你们帮我听一下他在跟我讲什么，反正我是听不懂的。听主人说这位朋友在家做老鼠特别厉害，一做一个准，我是有点不太信的，除非他是一个灵活的胖子。清洗完成之后，就是用清水把身上的毛发都冲干净。这位朋友也是能趴着就绝对不站着。清洗完后，就把身上的毛发用毛巾慢慢的给它擦干，然后就把这个圆球抱到桌上，再把身上的毛发擦一遍，这样方便我们待会吹毛。擦完后，先放入烘箱，让猫猫适应一下，然后就可以拿出来慢慢的给发膏吹毛了。已经开始睡觉了，难怪长得这么胖的。肚子下面我们抱着来吹一吹。看发膏这一个想刀你的眼神。马上这一滩毛我们就要洗完了，让我来看一看是谁在说我胖。洗完后，我们用排梳把身上的毛发都梳理一遍，这一整个圆滚滚的发膏我们就服务完成了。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喜猫的小陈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位长毛金渐层。这位小朋友的毛发已经比较的潦草了，待会我们要好好的翻新一下。我们先来给猫猫全身的去梳梳毛，把身上的一些碎节和毛发都要梳通畅。这位小猫咪的性格也是好好的，一直在和我们互动。梳完毛之后就是乖乖的洗一个耳朵，一脸呆滞的小表情。擦眼睛猫猫就不太喜欢了，只能用手去给它擦才可以接受。然后就是把指甲全部的剪掉，就可以准备洗澡了。猫猫身上比较的油，我们先全身的涂抹这个去油精华。在池子里面，猫猫的尾巴也一直都是竖着在的，性格还是比较胆大的。去完油之后，也是把身上冲干净，然后再用洗护系列一点一点的去清洁和护理毛发。看这个小表情，都是一脸享受的样子。清洁和护理完成之后，就是把毛发都冲干净，然后就可以出来了。我们先用棉质的毛巾把身上的水分擦干一点，然后可以把吹风离远一点，先让猫猫适应一下，再慢慢的靠近猫猫，一点一点的吹干。用排梳一点一点的把毛发都梳散，这样干的会快一点。吹到后面，小朋友就不怎么害怕了，眼睛都瞪得大大的。身上已经干了，马上就要吹完了。这个是猫猫洗护前的毛发状态，洗护后的毛发状态，我们来看一下展示吧。99小朋友我们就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喜猫的小陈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位油腻的大缅因。这位小朋友一副慵懒的样子，我们先来给他清理一下耳朵。这个倒清理的也太舒服了吧，剪个指甲也要睡着了。
护理做完之后，我们就是给猫猫全身的去梳毛，看这个享受的小表情。梳理完成之后，我们就是下水，一点一点的去浸透毛发。毛发浸透之后，我们先来这个头部按摩吧。身上的毛发我们也是一点一点的去揉搓干净，把油脂和污垢都要揉搓下来。清理完成之后，就是把身上的浴液都要冲干净，然后再给猫猫去上一遍护毛，让毛发好好的吸收一下。这也真是一位情绪非常稳定的大缅因。清洗完成后，再用一次性的浴巾去擦干猫猫的毛发，拉毛机开小风，一点一点的去给猫猫吹毛。找到合适的风温和风速，一点一点的慢慢吹干。这个是猫猫洗护前的毛发状态，洗护后的毛发状态，毛发的柔顺度、光泽度都有了。这位爱睡觉的小朋友我们就服务完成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洗猫的小陈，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位黑白色的鹰长。我们先来给小朋友剪一个指甲。这是一个什么姿势？梳毛这一环就是小朋友最喜欢的了，他会躺着慢慢让你梳，梳着梳着眼睛都要闭起来了，一副弱小又无助的样子。清理一下耳道，我们就准备下水洗澡了。此时此刻，不知道他在想什么。这位小朋友他叫么么，他是主人去领养的一只黑白色的鹰长，长着结果发现越来越好看了。像深层清洁这一步比较的关键，我们要把猫猫身上的油脂和污垢都要清理下来，埋臭臭的小脚脚也要洗一洗。小朋友也是因为从小就在店里洗护，所以说很配合。洗护完成后，就把身上的浴液和护毛都冲干净。再用毛巾把猫猫身上的水分都擦干一点，这是准备要睡觉了吗？拉毛机先开小风，慢慢的去给猫猫吹毛。吹毛也是一个漫长的过程，一点一点的去给猫猫吹干。毛发开始逐渐的变得蓬松起来。你看，慢慢吹毛后，猫猫就会适应这个吹风，它也不怎么害怕了。然后就很舒服的躺在怀里了，看这个享受的小表情。最后都要睡着了。这位么么小朋友我们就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洗猫的小陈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位实心的大胖子，身上的毛发比较的潦草，我们来好好反省一下吧。看一下背上的毛发状态，因为猫猫很久没洗了，所以说毛发是比较的油腻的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这位小朋友叫球球，是一辆半辆的卡车，然后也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小猫。好，喵哥可以开始给它剪指甲了。你剪指甲也是担心怕猫猫把我们抓到，所以它在每一个指甲都剪得蛮好。对，你看主人的指甲剪得非常好。给猫猫清理耳道，
清理耳道，我们一般可以用棉片沾洗耳水，对外耳道进行这个轻轻的擦拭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是给猫猫做一个全身的梳毛，也是去除猫猫身上多余的废毛。正确的梳毛方式就应该是像这样子，一层一层的梳，不要让它就是有那种拉扯感，这样的话，猫猫会慢慢的接受和习惯梳毛。我们准备洗澡了，看你的惊恐的小眼神，看这可爱的小造型，我们现在就准备给它洗护了。我们的第一步是浸透猫猫身上的毛发。我们洗之前先来一个头部按摩。先来给猫猫洗个头。其实猫猫的头是比较难洗的，因为头上的毛是又密又厚。看这个实心的肉一端一端的，好，现在我们洗完了，我们就准备裹起来，跟它把身上的毛要给它擦干。擦完后，我们就准备一点点的给猫猫吹风。看猫猫这个样子，还是比较的淡定，还有点享受的样子。抱在身上这个委屈的小表情也太搞笑了。快吹干了，给大家来一段舞蹈吧。洗完之后就是一个金色的大面包。球球小朋友，我们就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次再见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洗猫的小陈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位矮脚的小猫咪。猫猫有大半年没有洗澡了，身上比较的油腻。我们先来给猫猫清理清理耳道，这圆滚滚的也太可爱了。眼睛的清理也别忘记了哦。地瓜。再来给小朋友称一个体重，小朋友刚刚有10斤的样子。基础护理做完之后，我们再把猫猫全身的毛发给梳一遍，就可以准备洗澡了。看这个圆滚滚的小肚子。这看来是一位话痨的小朋友。其实猫猫在洗澡的时候叫出来是比较好的，因为像这样的话，它会把自己的情绪给宣泄出来。洗到后面之后，猫猫就会越来越稳定。喵。身上洗完之后，我们就要把身上的浴液都要冲干净。看着小朋友的眼睛都要眯着睡着了。清理完成之后，我们再来给猫猫上护毛素。面部我们也要来清理清理。准备好一次性浴巾，
最后我们把猫猫身上的护毛素过干净就可以了，然后用浴巾把猫猫身上的水分尽量的擦干一点，然后就打开拉毛机，小风让猫猫一点一点的去适应，风量也是由小变大的，慢慢的让猫猫有一个适应的过程。吹到最后都感觉有一点困困的了，慢慢的变得圆润起来，一个大海参就洗好了。这是猫猫洗护前的毛发状态，洗护后的毛发状态、柔顺度、光泽度都有了。这位地瓜小朋友我们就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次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洗猫的小陈。今天我们来翻新一只长得酷酷的南京渐层。主人有一段时间没有洗澡了，身上的毛发比较的潦草。我们先来给这位小朋友剪一下指甲。猫猫的道也会分泌油脂，所以说我们也需要定期清理一下。剪指甲、清理耳道、清理面部完成之后，我们就是给猫猫全身的去梳毛。虽然是短毛猫，但是我们还是要记得每天去给它们梳毛。梳毛完成之后，我们就调配洗护，准备给猫猫洗澡了。小朋友因为它是定期洗护的，所以说它对于洗澡来说，它就会比较的淡定。小辣椒，这个表情依旧是一个酷酷的表情。毛发浸透之后，我们就开始第一遍的洗护啦。小猫猫的头部是比较脏的，因为它自己是清洁不到头部的，所以说我们要好好的搓一搓。头部清洁完成之后，就是把身上的油脂和污垢也要一点一点的揉搓下来。小辣椒。清洁完成之后，我们就是把身上的浴液都要冲干净，然后就可以给猫猫上护毛素，吸收3到5分钟。面部我们也是拿洗脸巾再来清理一下。清理完成之后，就可以给猫猫擦水，就准备出锅啦。放入烘干箱烘干半小时后，我们就拿出来慢慢给猫猫吹毛了。这个是猫猫洗护前的毛发状态，洗护后的毛发状态，毛发的柔顺度、光泽度都有啦。这位小辣椒小朋友我们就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洗猫的小陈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位布偶猫。身上的毛发比较的潦草，我们先来给猫猫全身的梳毛，把身上的毛发都梳通，方便我们待会去清洁。这也是和猫猫互相熟悉的一个过程。耳道还是比较干净的，我们用棉片来擦一擦，用棉签把耳缝里面清理干净。还有这帅气的小脸蛋，我们也别忘记了哦。最后就是咔咔咔的剪一个指甲，就可以下锅准备洗澡了。今天的洗护系列也是五颜六色的。猫猫身上的毛发比较油，我们先给猫猫全身的去油，把去油精华涂抹在猫猫的全身，让毛发去吸收一下，然后就可以下锅用水准备乳化，一点一点的把油脂全部的分解下来。这也是一位实心的小朋友。
大冬天的来个热水澡还是比较舒服的。然后就是把猫猫身上都冲干净，就可以准备洗护了。今天的洗护是柳橙系列，所以是橙色的浴液。这么听话的小猫咪，我们先来摸摸头，奖励一下。然后就是慢慢的一点点把身上都清理干净。猫猫的腹底是比较脏的，可别忘记了哦。看这一根一根的毛发也太舒服了。清理完成之后，也是把身上的浴液都冲干净，然后把护毛素放到水里，淋到猫猫的全身，让毛发好好的吸收一下。之后就冲干净，准备出锅了。用吸水的毛巾把猫猫身上都擦干一点。外面的这位小朋友他又来了，来一个猫条吃吃吧。这是位性格好好的流浪猫。由于天天洗猫，店里的毛发太多了，我们打开净化器净化一下。这个功能还比较多。净化之后，这个滤芯里面都是毛发。接下来就继续给猫猫吹毛了，一点一点的把身上的毛发全部的吹干。这是小朋友洗护前的毛发状态，洗护后的毛发状态，柔顺度、光泽度都有了。小朋友，我们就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抱抱，抱抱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只豹猫，刚一打开笼子它就窜出去了。这位猫猫是属于比较胆小的，这位小朋友差点都把店里都要整翻了，我的手都颤抖了。但是抱抱小朋友抱在身上之后，它就非常的听话。现在还是有一点紧张的，我们先让它休息一下。因为猫猫比较害怕，刚刚把它放出来之后，它在洗护间跑了半天，有点紧张。现在给它喂点猫条，让它平复一下情绪。因为猫猫比较害怕，所以说我们的整个处理就放它身上来处理了。休息了半个小时之后，猫猫在池子里面还是比较稳定的。现在，像这样紧张的猫猫，我们先一点一点的去淋水，让猫猫慢慢的去适应。现在猫猫还是有一点点害怕的。身上都浸透之后，我们就开始给猫猫洗护。洗着洗着，它就躺下了，也会搞得这里，然后就开始睡觉了。都直接躺池子里了。像这样的猫猫千万不要强制性去控制它，慢慢让它适应，再慢慢的去洗护。你就会发现它越洗到后面，它就会越来越配合。清理完之后，我们就用毛巾把水分都擦干，然后就可以抱在怀里慢慢的吹毛。抱抱小朋友最喜欢被抱在怀里了。一个崭新的皮草，我们就服务好了。抱抱的洗护我们就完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洗猫的小陈。今天我们来翻新的是一位卷耳的小朋友。和小朋友熟悉之后，我们先来给他清理清理耳道，再就是把指甲都修剪一下。那这样它就是比较适合这样。
基础护理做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到洗澡池准备洗护了。也是先把浴液一点一点的去涂抹到猫猫身上，让它慢慢的适应一下。适应好之后，就是一点一点的去清理猫猫毛发上的污垢和油脂。猫猫洗护是需要耐心的，我们需要一点一点的让它慢慢的去适应，不能很急躁。因为你在给它洗护的时候，其实它也在慢慢的适应你。它知道你不会对它造成危害之后，它后面就会放松下来。清理完成之后，就是把猫猫身上的浴液都要冲干净。毛巾尽量的擦干猫猫身上的水分，然后就可以一点一点的去给猫猫吹毛了。刚开始打开封的时候，猫猫也会比较怕，我们也是需要一点一点的让它去适应一下。主人在旁边也可以过来安抚一下猫猫，这样猫猫会更加的安心一些。因为在陌生的环境下，猫猫最信任的就是主人了。吹着吹着还和我们的洗护丝玩起来了。身上吹完后，最后再放入烘箱烘干一下。各位小朋友的洗护我们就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